哎，大家好啊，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。2022年的澳大利亚大选呢，联邦大选呢结束了，莫里森政府下台，然后呢阿尔巴尼斯政府上台。上一讲呢我们讲了呢这场大选呢反映了一些社会现象，这一讲呢我们要回答一个问题，也是大家非常关注的问题，也是那个 $1 million question， 就100万美元，价值100万美元的问题，同时也是屋子里的大象啊，这屋子里大象到底是什么？今天呢，要大家我给大家回复一下啊，就是说澳大利亚工党会不会重整对中国的关系啊？这次我们要谈这个，不知道大家在关注这一次澳大利亚大选的时候呢，给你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就无论说你看着选举的过程。选举之间的宣传以及辩论的议题给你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反正给我的第一印象是这个，针对中国的全民公投啊，给我的第一印象是这个，就这个东西，针对中国的全民公投。而且这两个党在整个这场选举当中大吵中国议题，大吵中国议题，这不是闹着玩的。给我一个感觉，首先像彼得达顿这样的人，就是他的国防部长，他这么说的，说呀，大家一定要注意了，我们的国家安全发生威胁了，大熊猫划着洗澡盆子准备登陆澳大利亚。好家伙，这多形象啊，对不对？莫里森这个中右联盟在干什么？就是自由党联盟在干什么？他说他打的是民粹牌、爱国牌、种族牌。他目的呢很简单，就是保住自己的选票，不让自己的选票跑了，同时呢给工党扣一帽子，说你不爱国啊，说你不爱国，说你有问题。而且我们在整个选举当中，我们会看到工党和自由党相互拆台，在这个问题上相互拆台。自由党说工党，对不起，你染红了，你叛国啊，你不爱国，你染红了，你跟大熊猫眉来眼去，暗通款曲，对不对？你看你的议员，你看你的维多利亚省那这些人都干了些什么？成天跑到那边去，你干了些什么事儿，对不对？工党对自由党呢，也是同样的问题。工党自由党是这个，你们爱国是假的，对不对？你们爱国是假的，我们才是真的，对不对？你们爱国是假的，你们是什么？捞钱是真的，对吧？暗箱操作的事儿，你们是不是也做了不少啊？对吧？暗箱操作的事儿，你们也做了不少，对不对？你看看达尔文港，举个例子，达尔文港，陆克文时期。我们的计划是在那儿建一个美国的军事基地，结果你们一上台，阿波特政府一上台，2014年干什么了？是不是给租出去了？而且一租租99年，啥意思啊？对不对？这是你干的事儿，对吧？最近还有这个所罗门群岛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们传统盟友跑了，因为什么？不就因为你的事儿吗？不就因为你的事儿吗？这不你那个自由党干的事儿吗？所以整个这一切给我一看，哎呦，真是乌烟瘴气，好不热闹，好不热闹，对不对？那这里边有问题了。你说莫里森这次输了，他输在哪儿了？是不是？哎，咱的朋友乌合麒麟画一张画，一下给他画下去了？不是的，不是的。你说他输在哪儿了？输在大熊猫的议题上了？其实还真不是。莫里森输到哪儿了？这次我跟你分析一下。首先第一点，气候议题。气候变化，莫里森政府不闻不问，对吧？他不管这事儿。结果2020年年初啊 ,2020 年年初澳大利亚山火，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这事儿。整个澳大利亚都烧麻花了。都烧麻花了，兄弟。然后莫里森在干什么？莫里森在夏威夷度假呢。这个形象一下子噗下去了，对吧？气候变化，气候议题，哎，不重视，就澳大利亚被烧麻花了，哎，这是一个事儿。第二个事儿呢是经济复苏啊，经济复苏就是 economy and employment， 对吧？就是经济和这个就业有滞胀的危险，澳大利亚现在有滞胀的危险。你看美国出现了滞胀，高通胀，对不对？高通胀，滞胀，加拿大出现滞胀，澳大利亚有什么？有滞胀的危险，有衰退的危险。说你莫里森这乱七八糟事儿，我们现在有衰退的危险，我们赚不到钱了。我们赚不到钱了，我们可能说年轻人失业率飙升，很多人看着没有希望，对不对？尤其澳大利亚年轻人，澳大利亚现在普遍是靠左边的嘛，对不对？普遍是支持工党的嘛，同时他们的工作没了，他工作没了，你看说啊，就你莫里森干这点事儿，对不对？好了，经济复苏，你经济复苏不了怎么办？对不对？你经济复苏不了，那咱们怎么办？咱以后能不能活？对吧？第三点，社会福利，社会福利，对吧？年轻人失业率，我们刚才说了，
贫富差距拉大，我们刚才我们应该没讲这事儿，贫富差距拉大澳大利亚一个普遍现象，同时通胀产生的这个花销的问题，希望什么？政府提高生活保障嘛，对吧？政府提高生活保障，提高这个 safety net， 就最低的这些东西，比如说劳工的一些保障啊，失业金的发放啊，这些东西。好，第四个，负担能力，家庭负担能力。澳大利亚跟美国跟加拿大同样的问题，就是存款，每个家庭存款存的都特别少。你家庭存款存的特别少，会发生一个现象，就当你出现通货膨胀的时候，当你出现经济衰退的时候，很多家庭因为这个价格上涨，因为通胀生活不起了，买食品买不了了，需要借钱，然后呢就付，最后就付些债务，付些债务呢以后对买这个大件，再买什么房屋，再买什么汽车，比如这个后代，他的后代，他的孩子，再买这个大件就会有影响。而且呢，这不适合整个社会的良性循环和良性发展，它有这个问题。莫里森其实输在这几个议题当中，而且莫里森是什么？依旧新自由主义，依旧我行我素，教条主义，对不对？搞新自由主义小政府，给富人减税，支持传统能源，对整个选民所关心的话题不闻不问。那整个选民你关心的话题你不闻不问的话，那你想想他们怎么能把票投给你呢？对不对？就是说他的政策已经不符合澳大利亚当下的情况了。而且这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点，非常非常重要的一点是啥呢？澳大利亚，无论澳大利亚的经济增长、经济复苏、社会福利、负担能力这些东西的改善，他要与谁保持良好关系啊？西澳大利亚不是一个例子吗？他与中国保持一个良好关系，为什么？如果他搞什么所谓的脱钩政策，澳大利亚如果选择所谓的脱钩政策，我可以告诉你，澳大利亚死定了，澳大利亚死定了，跟你最大的贸易伙伴，跟你对你经济有决定性影响的贸易伙伴，你给闹掰了啊？那最后不是你自己死吗？对不对？你自己没事找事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同时很多的东西，你的这些矿物，你的这些矿产是可以被逐步替代掉的。而且你再如果被替代掉，你澳大利亚可再也找不到这么大的市场了。你觉得美国会收你的铁矿石吗？美国会收你的煤炭吗？美国这些东西还想卖出去呢，对不对？你说欧洲会收你的天然气，欧洲可能现在会收的天然气啊，但是离着远，毕竟离着远，对不对？欧洲会收你的这个铁矿石吗？欧洲会收你的这些煤炭吗？对吧？美国还想卖，加拿大还想卖，对不对？人巴西还想卖，人第三世界还想卖，你好不容易搞成的这些产业链，好不容易搞成的这些经济联系，跟你最大的经济，跟这个跟你周围最大的贸易伙伴搞的这些联系，你好不容易搞的这些东西都叫莫里森给荒废没了的话，我可以告诉你澳大利亚可是真麻烦了，而真麻烦了。你看澳大利亚那个地理位置，你看澳大利亚地理位置周围就那么一个白人国家，他就那么一个地，就那么一个白人国家，本来就非常非常的不安全，然后你经济一旦才不行，你说你咋办？对不对？你咋办？人美国人拍屁股走人，人美国人拍屁股走人，把你的经济给荒废了，让他好卖东西，他好卖东西。你美国现在就是这个嘛，美国第一嘛，美国优先嘛，他好卖东西，他把东西卖过去了，你呢？你没办法，对不对？你没办法，没事找事儿嘛，这不是，对吧？所以莫里森搞的这套东西，说实在的，不符合澳大利亚的利益，他不符合澳大利亚利益。但是为什么他要搞呢？民粹主义、种族主义，对不对？这个问题连面子工程都不做。我们之前举个例子，陆克文总理，就是说普通话说特别好的陆克文总理，陆克文总理当时的政策怎么样？其实说实在的，跟现在莫里森差不多，跟现在的莫里森说实在的差不多。但人家陆克文面子工程做得特别特别好，人面子工程做得特别特别好，而不是像莫里森连面子都不做，对不对？问题它出在这一块，问题它出在这块，而且这个问题出得非常非常的大，知道吧？澳大利亚，那这里边有个问题了，这里边我要回答这问题了。工党的政策，工党的对华政策会不会重整？会不会有实质性的改变？大野猫的答案是这个，大家听好了，大体上不会。
大体上不会，但是工党的操作要比自由派联盟，就自由党联盟，就莫里森这个联盟要会更务实，而且呢他的面子工程呢会做得特别好。为什么他不会？我举几个，我为大家解释几点啊。首先是个地理因素，澳大利亚的地理，它的地理因素，它是东半球，它是东半球唯独的一个或者两个西方国家，所谓的真正的那种西方国家，白人国家，它有一种先天的不安全感，总觉得有人要清算它。你自己好好想想，这是一个地理因素、社会因素所造成的那种不安全感，这头一个。第二个问题呢是意识形态，西方这个意识形态，昂格鲁萨克逊这意识形态，对不对？帝国主义、身份认同、政治，这是第二个。第三个很重要，与美国的盟友关系。与美国的盟友关系，澳大利亚是不可能很短的时间内改变的。尤其是他跟这个英国签的这个奥库斯，这个东西他不是一时间能改变的。而这个东西谈了很长时间。这个东西他这个东西最起码是从阿波特政府，甚至从陆克文政府末期就开始谈这个东西了。而整个这个东西是经过了很多年的谈判才达成的东西。不是说工党想废一天两天就废掉，而且呢他要真想废掉他也够呛也废不掉。咱这么说，澳大利亚毕竟是一个西方国家，它毕竟属于美国白人种族主义就那套东西，对不对？身份认同政治那套东西，所谓的它的左右，所谓它的左翼右翼，也就是汽油跟柴油之间的关系没有根本性的改变，它跟第三世界的整个政治光谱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我们分析第三世界绝不能拿分析第一世界的这个方法来看，绝不能拿这个分析比如说昂萨文明和这欧洲文明所体现的东西，而且欧洲北欧和南欧还不一样，中欧和东欧还不一样，所以你分析一个国家你得根据这个国家的具体现象来分析它的事情，而不是说他处在什么位置，他跟谁是盟友，他跟大家都一样，不是的，他这里边没有一个普遍性，可能有一种普遍现象的一种存在，但这个体现在具体事物上当中呢，也是不一样的。所以我们分析澳大利亚，要根据澳大利亚它本身的形式、本身的形态来去研究它，对不对？那具体问题，我给举个例子啊，我刚才说了，政策会不会改变？大体上不会。但是操作上会很务实，也就是说呢，面子工程会做得特别好，面子工程会做得特别好，这是工党一定会做的，我个人预测啊。具体我给你举个例子，比如说所罗门群岛这个事儿，咱怎么解读？所罗门群岛这个事儿有三种解读方式，我大概给你总结一下。头一种解读方式就是大熊猫的海军啊，威慑它的能力提升了，它的海军威慑力提升了。就比如说之前我说过这个东盟变得务实了，是不是因为双边的贸易提升了？是不是因为贸易我能跟你达成交易，所以东盟的态度改变了？大野猫认为这个贸易是次要的，我能跟你形成贸易这是次要的，主要的是什么？我的海军实力和我的东风快递可以威慑到你，使得你变得什么？变得能歌善舞嘛，对不对？使得你变得能歌善舞吗？这是一个，就是中国的海军，中国的实力它到那儿了，这是一个。第二个是什么呢？第二种解释方法呢，就是平衡手，就所罗门群岛搞了一个平衡手。现在在军事理论的框架下，在两大国军事理论的框架下 ，balance of power， 它只不过玩一个平衡，玩一个左右摇摆，然后呢，从中呢获取对自己最大的利益。这是从所罗门群岛的角度。第三个呢？这个角度很有意思，它是这个澳大利亚美国的帝国主义和种族主义作风。我问大家这么一个问题，你说所罗门群岛真就特别喜欢大熊猫吗？啊，觉得大熊猫很可爱，又黑的又白的呢，然后啃竹子，对不对？然后有时候抱一抱特别特别的 fluffy， 对不对？然后撸一下特别那啥，特别软，对吧？反正挺可爱的动物。你说所罗门群岛真喜欢大熊猫吗？还是所罗门群岛不是因为他喜欢大熊猫，而是他更讨厌袋鼠和那个北美野牛呢？就是他更讨厌澳大利亚和美国呢？原因是他们的白人至上主义、帝国主义和种族主义的行为呢？对不对？还是因为这个原因？对吧？你可别忘了，澳大利亚的政客，尤其是澳大利亚这个保守派、自由党、国家党联盟这些人，
他们本身就有非常深的这种种族主义，这种白人至上主义的烙印，他们去看这些有色的带色的，像所罗门群岛，像巴布亚新几内亚这些国家，他们会看他们怎么看，可能是二等公民，可能几乎不把他们当成人嘛，对不对？我低看你一等，那现在有一个国家会高看我一等，或者把我放在一个平等的地位，那我选谁？很一目了然了，对不对？之前没有那股势力的时候，我必须得寄人篱下，现在有了这股势力，那我为什么不有一个选择权嘛，对不对？选择权嘛，所以它体现在这块。那工党会怎么做？我个人觉得工党会这么做，工党会非常非常的务实，它所体现的恰恰不是帝国主义和这个种族主义，就是说他把这些东西有没有？还有，但是他会掩盖的特别特别好。他怎么去掩盖呢？说，哎，我提倡反种族，比如说加拿大这个，你说加拿大对他的原住民政策他改了吗？你说自由党特鲁多小土豆对他的原住民政策他改了吗？其实他没改啊，但是他说的特别特别好听啊，比如说他搞一个，哎，原住民出现了这个寄宿学校的事儿，长期降半旗致哀，然后呢？在大型的体育赛事，在大熊的社会活动，大家都穿一个 T 恤，在这 T 恤的顶上写一个，每一个原住民儿童的生命都是重要的， Every child matters。 但是他实际改了吗？实际对原住民这种歧视的政策他改了吗？他一点都没改。他搞了些什么行为艺术吗？他搞了一大堆行为艺术。工党这次在东盟，他赢得了选举之后，他在东盟，他在太平洋岛国可能会搞这些东西，非常非常的务实，多元文化，反种族主义，搞温和外交，来达到自己的政治目的，给你塞糖衣炮弹。有些比如说咱们有些人知道糖衣炮弹，糖衣吃进去，炮弹给你打回去，很多地方都不知道怎么应对啊，他们一看糖衣炮弹来了挺好的，哎，一下接受了，就这么回事嘛，对不对？就这么回事嘛。从某种程度上讲啊，咱这么说，工党如果采取这种方法，他采取这么做的，他是比莫里森的鲁莽、莫里森的直接和莫里森的种族主义相对的更难对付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说了，如果澳大利亚的地理情况决定了他的一些东西，对吧？不是完全决定的一些东西，他的地理情况决定了他呢，他的政策会有一些体现。比如说像莫里森这样的人，横冲直撞搞一些种族主义，他搞种族主义，他在这一地区，尤其是东南亚和东亚这个地区，他必定要孤立自己。就是说你搞种族主义，你搞帝国主义，你搞一个奥库斯，整一大堆核潜艇过来，东南亚怎么看你？对不对？东南亚认为好吗？西方帝国主义又来了，对不对？西方帝国主义又来了，你在孤立你自己。但是共产党会怎么办？我谈多元文化，我谈发展，我谈缓和，我谈什么？我谈 every child matter， 每个国家的发展我都特别的支持，对不对？我谈平等，反种族，一谈这些东西，你会看到发生什么事了？你会看到的事情是，澳大利亚在试图融入到当地的社会，试图融入到这些国家当中，与这些国家合作。你别忘了澳大利亚是什么？它是美国的盟友。他这么做，从直接意义上讲，比莫里森那套鲁莽那些东西更难对付，更难对付。对不对？好了，总结一下吧。当然了，最后总结一下，我们应该怎么看这个问题？我们怎么应该看？用什么的眼光去看澳大利亚这次大选？政治方面发生了变化，工党上台了，应该用什么眼光？首先一点，我认为非常非常重要的，非常重要的是，我们不应该随着澳大利亚的政策改变而改变。我们要有自己的主心骨。澳大利亚你选择怎么，你选择什么是你自己的选择，而且我可以告诉你，你自己每选择一个东西是有代价的， Ideas have consequences， 是有代价的。你的选择，你对我怎么地无所谓，你的选择是有代价的，只是到时候说这个东西会带给你带来益处还是给你带来害处，这是另外一回事，你自己选择，你随便，对不对？我的意志不是由你的意志改变而改变的，首先第一点，这要有定力。第二是什么？一定要认识自己，最重要的是自己实力的提升。自己的实力在这儿无所谓，自己的实力在这儿无所谓，对不对？你看东盟，我举个例子，大熊猫，哎，划着洗澡盆子过去了，
海军的实力提升，东风快递可以覆盖，一下子能歌善舞了吗？对不对？能歌善舞了吗？对吧？开始搞什么？开始搞本土化了吗？对不对？开始搞平衡了吗？对不对？开始走自己的路了。为什么可以有自己的路了？战略平衡了，战略平衡了。你看美国，美国昨天我说布林肯这一集，他感到压力了，他开始向第三世界给疫苗了，然后促进和平了，然后又促进那什么，促进这个物资的发放了，对不对？他为什么现在开始搞第三世界的事儿？之前不搞，感到压力了嘛，对不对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中国的实力的提升啊，对不对？实力的提升关键。真正的盟友是什么？俄罗斯，俄罗斯在这个乌克兰这个事儿的时候，俄罗斯的陆军的一个将领都这么说的。他说呀，我们的盟友是我们的海军和我们的空军。什么意思？我们的盟友是什么？我们的盟友是我们的实力。我们的实力提升了。我们的实力提升了，它有实力提升的体现。如果你没有实力呢？如果你没有实力呢，我会问你这样一个问题。人家为什么为你改变啊？人们有什么理由为你改变啊？对不对？如果你没有实力。所以关键还是这两点。我们不应该随着澳洲的政策的改变而改变，自己要有定力。第二点，提高自己的实力才是最重要的。好了，今天这期节目呢，咱就聊到这儿。喜欢大野猫节目呢，别忘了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没订阅的请订阅一下，谢谢大家。